好，那因为他要连续，我们现在看第四题哈，因为他要连续做四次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建议各位，你到绘制的下拉式功能表去选这个指令，选弧，弧里面的起点、中心点、终点，因为这个呢可以连续做四次，哦，它连续做四次，所以你可以连续用滑鼠右键的方式来执行。好，来，那我们看一下，哦。好，第四题哦，我们开始了哈，记得哦，它是逆时针方向长的，所以我把终点当作低点点一下，右上角的这个当中心点点一下，拉下来到下面的右边这条线的终点哦，当作呢我们这个弧的终结哦，就是终点。终于的终点点下去 ，OK， 完成第一个，再来右键点一下，重复，好，继续喽。接下来我把这边当作起点，那底下这边就是中心点，拉下来锁到底下这边当终点，哦，依此类推，哦，那因为呢，我们刚刚是用绘制的下拉式功能表去选我们的指令。所以我可以一再的用滑鼠右键去执行它。好，记得它是逆方向长的。好了 ，OK 了。最终那个圆呢，里面那个圆啊，那我们就用相切、相切、相切来做起来就可以了。相切、相切、相切。好，第四题我们就完成。各位在画的时候啊，如果遇到任何问题，请你随时举手哈，或者是隔壁呢可以的话，就先帮忙一下，看看什么情况。好，那么呢，我们有时候在画的过程，你忽略到方向性啊，那有时候呢，它长出来的就不是你要的哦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第三种，第五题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第五题，也就是画弧的方法里面的第三种，起点、中心点跟角度。好，啊，它角度呢，以第五题来说，它指定的角度啊，45度。好，哦，所以第五题的话呢，这个图形啊，它做起来蛮漂亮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怎么做哈。好。一样呢，用到的框框啊，就是60的这个框框，所以啊，我们呢就直接把copy过来用就可以了啊，copy它的框框过来用就可以了。好，来，那么呢，因为它要连续做四次，所以呢，我们到上面的绘制的下拉式功能表，弧，在弧的这个项目当中，我们请各位选第三个，起点、中心点。角度，好，哦，它这个角度啊，指的是那个弧的夹角，弧的夹角，好，哦，OK， 好，我们选这个方法了哈。好，那我们开始了。我们先画右上角那个，先画右上角那个哈。来，那么呢，我们呢，啊，以这边当起点，上面的这个中间的终点当第一个点哈，起点点下去，再来。中心点在右边这个右上角的角点，哎，点下去之后呢，各位呢，我们拉出来呢，要几度呢？来，各位，请你打上45度，看看45度，它指定45度嘛，哈，好 ，Enter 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它就只有这一段哦，它不会连到这里，它是一半而已哦，它只有一段，哦，就这一段哦。好，我再画一次咯，来，右键点一下，重复，起点，中心点，角度，好，各位再看一次咯，我以右边这边啊，这个点当作起点哦，点一下，底下这边啊，这个点当中心点哦，点一下以后呢，
哦，那么你滑鼠要拉出来啊，你不要停在点上哦，你要先拉出来，哦，你停在点上哦，你把角度打进去，它不会理你哦，哦，所以你要把滑鼠先拉出来，好，打上45度，再按 Enter， 一样就是一半而已。好，来继续，右键点一下，重复起点、中心点、角度。好，再看一次喽。底下的这个中间的钟啊，中间的点当做起点点下去，左边这个点当中心点，点下去之后呢，滑鼠先拉出来，再打上45 ，Enter。好 ，OK。在最后右键点一下，重复起点、中心点、角度。好，左边的这个点呢，中间的这个点当作起点哦，点下去。上面这边当中心点哦，点一下以后滑鼠拉出来，再打上45 ，Enter。好，各位，这四段虎是起来了。好。那中间那个圆呢，就是请各位用相切相切相切就可以了，中间的这个圆就是相切相切相切。来，任选三段，哪三段的弧都没关系，起来它一定也会跟另外的第四段相切的哦，那这个漂亮的造型就出来了。很久以前有一个同学来学 AutoCAD， 他们是做瓷砖的，他发现 AutoCAD 画很方便，你知道吗？他们用你看这个按 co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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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瓷砖就出来，哦，好，来我们看一下第六题，那请各位第六题先试着自己画画看，第六题请各位试着自己画画看。这一次呢，它的角度是高掌兜，高掌兜。